Hello， 我是蛋糕师小贤贤。今天做的这个蛋糕是雾霾蓝的颜色，屋里的光线也不怎么好，我就把灯给开开了。东北这里的冬天白天时间很短，我这个屋的阳光吧，到下午两三点它就没有了。以后录视频估计都是开灯这个光线录了。我最近这几天都失眠，就是睡眠质量很不好，因为睡得晚吧，我过了12点之后就比较容易失眠，入睡特别困难。晚上也睡得特别浅，早上一旦被吵醒了也是比较难再睡着，白天又是工作一天，然后第二天晚上回家还能再熬到12点以后，就这种状态持续了有4-5天。后来就跟坤儿说了这个事儿，我俩就对这个话题一顿研究，最后得出来的有一个结论挺好玩的，就是说这个世界整个晚上入睡人数是固定的，先睡肯定都是比较好入睡的，后睡就名额比较紧张的情况下就得看谁睡得快，睡得慢的就会失眠，然后一旦这个入睡的名额满了之后，剩下的就是那些失眠到天亮整夜睡不着觉的，等早上有人醒了有名额了他才能继续睡觉。就感觉这个说法好像很能说得通，因为有时候坤儿起夜上厕所回去就会睡不着，他说就在他上厕所那一会儿别人就睡着了，把他的名额占了，但是早上上厕所回去之后又很快就能睡个回笼觉，那就是因为早上起床的人太多了，然后入睡名额大量空缺，所以就比较容易睡回笼觉。这也很好的解释了为什么我过了12点就比较难入睡的这个情况。由于产生了这个比较好玩的想法之后，我又想到了另一个比较好玩的想法，就是我来东北之后体重长了10斤，但是吃的却没有在郑州多，然后我就觉得吧，能量不守恒啊，根据能量守恒的定律应该是吃多少产生多少是吧，然后我就想瘦子吃的多但是他不长肉，然后易胖体质他吃的少他都长肉，那有没有可能是瘦子吃进去的热量长在了别人身上呢？有人问我的收纳，看见下面这个框了吗？都是收纳框，然后上边也有这种收纳框，每个框里放的都是不同种类的东西。你比如说这个里边都是生日快乐的插牌，各种各样生日快乐。然后这个里边都是星星啊、五角星啊、爱心呀、啊，就是这些。反自己分类吧。这个里边是现在比较流行的，还有老爸什么金色的，然后这里边是各种气球类的，还有色素都是我自己的，这个是我自己买的，然后这些都是送的色素架，还有这种，这也都是色素，这个也是框，这里面就经常用到杂七杂八的东西。然后我在收纳框上又做了些弯钩来勾这些的，有条件的话你们做一整墙的那个洞洞眼儿，我这是没条件，因为我这墙都是隔板，它不结实，它不是承重墙。然后再看这个也是一个收纳小推车，全部都是模具，然后上面是翻糖类的东西，还有一个收纳架是这个你搜工具箱收纳它就有这些东西，上面是常用的丝带、剪刀，然后下面是一些也是插件分类的东西。这个收纳盒就是我开店最早买的，这个搜那个鞋盒就是了，自己买回来一组装，这里边放的大部分都是不同类型的玩具。我这个屋子小，所以就角角落落零零碎碎的放了几个小的收纳盒，如果有条件的话可以整一面墙全部都是整个的收纳墙，会比我这个看着要整洁干净很多的。最后再给你们分享个这个玩意儿，拉近看一下，这个是我在楼下超市买的，然后就是小时候吃的爆米花的味道，但是价格贵了，一包10块钱吧，但是真的很香，你们要是家楼下也有这个可以尝一尝，值得尝试。这一期视频就拍到这儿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